在什么都离不开它了。盐、胡椒粉、所以要绞肉。绞肉直接下去拌炒，然后多的会舀起来，然后就留部分就是要和这个一起拌。这个味道会够吗？味道当然会够。可是因为肉是要吃它的嘛，对不对？都要吃它的味道，对，应该是够了，不然我就等下我也其实不用加太咸了，早上不用吃太咸，因为如果真的会成型，煎一煎就很咸。这是不是什么部位？这个就是尬心，尬心它有自带肥油，不用另外再加。